看到了，在今天呢，这清晨小犬台风在恒春附近呈现滞留的状态。屏东的风雨从半夜呢就非常的惊人，这路上呢都是倒塌的路树，机车也是直接都倒下来了。记者呢是在现场连站都站不稳，情况带您一块关心。现在记者人呢就在垦丁的街道上面，然后可以看到，其实现在屏东垦丁这里的风势真的是非常的强。我处理的话，我就会马上被往后吹。那其实你可以发现，这里的街道呢是已经被风雨摧残的很夸张，像是在机车的部分啊，也是已经倒了一整大片。像是那一头呢，就有不少的机车都是已经被强风给吹倒了。记者在恒春街道上站都站不稳，一不小心就可能被强阵风吹走。清晨6点，台风还没登陆，恒春的马路上就一片狼藉，一排机车倒下，店家的装饰品也被吹到街道上，路上完全没有车辆行驶，没有任何车子在这里行经，街道是一片狼藉，可以看到后面的树木，而且会一直不断被强风往后吹，旁边的树木也是完全已经快要很多断枝残叶。中台小犬速度减慢，清晨在恒春附近滞留打转。中央气象署资料显示，小犬预计上午会在恒春半岛登陆，中心最大风速达到17级阵风强度。中台小犬带着惊人的风雨来势汹汹，首当其冲的恒春半岛，从半夜开始风雨就非常惊人，四处都是倒塌的路树。中南部民众面对小犬台风，一定要严阵以待，小心防台。记者张晨燕、卢俊明、林雨拉屏东报道。